医师实话实说，变老变胖都是病。他的皮肤干到有点夸张，想说完了又更老了。你不是老，你应该是有个疾病，我们叫干燥症。你完全没这个问题。他真的是50岁而已，看起来70几岁。他是胆囊癌，终于知道什么叫做一夜白发。我说你怎么？他说他减肥都减不下，就一少一半，肚子里面通通都是腹水，肝脏里面大概有30几根的肝癌。你是胖某个地方的话，你就真的要小心一点。今天晚间9点，妈妈好神，东森超市33频道。